弟兄姊妹平安，感谢神，让我们可以在这里一起思想神的话语。有人说信心就像坐椅子一样，因为你相信它可靠，所以你坐下来。同样的，信心是我们基督徒生活上不可以缺少的。凭着信心，我相信，因为主耶稣的救赎的恩典我得救了，凭着信心我也相信，因为依靠主耶稣的帮助，我相信我可以胜过一切的难处。但是有时候我们也觉得好像自己有信心，却为什么心里还是虚虚的呢？感觉不踏实。我想我们可以一起来读今天的经文。马可福音9:14-29，耶稣到了门徒那里，看见有许多人围着他们，又有文士和他们辩论。众人一见耶稣，就甚稀奇，就跑上去问他的安。耶稣问他们说：“你们和他们辩论的是什么？”众人中间有一个人回答说：“夫子，我带了我的儿子到你这里来，他被哑巴鬼附着，无论在哪里，鬼捉弄他，把他摔倒，他就口中流沫，咬牙切齿，身体枯干。我请过你的门徒把鬼赶出去，他们却是不能。”耶稣说：“哎，不幸的世代啊，我在你们这里要到几时呢？我忍耐你们要到几时呢？把他带到我这里来吧。”他们就带了他来，他一见耶稣，鬼便叫他重重的抽风，倒在地上翻来覆去，口中流沫。耶稣问他父亲说：“他得这病有多少日子呢？”回答说：“从小的时候，鬼屡次把他扔在火里水里，要灭他。你若能做什么，求你怜悯我们，帮助我们。”耶稣对他说：“你若能信，在信的人凡事都能。”孩子的父亲立时喊着说：“我信，但我信不足，求主帮助。”耶稣看见众人都跑上来，就斥责那污鬼说：“你这聋哑的鬼，我吩咐你从他里头出来，再不要进去。”那鬼喊叫，使孩子大大的抽了一阵风，就出来了。孩子好像死了一般，以致众人多半说他是死了。但耶稣拉着他的手扶他起来，他就站起来了。耶稣进了屋子，门徒就暗暗地问他说：“我们为什么不能赶出他去呢？”耶稣说：“非用祷告，这一类的鬼总不能出来。”第22节下，这孩子的父亲祈求耶稣说：“你若能做什么，求你怜悯我们，帮助我们吧。”你若能做什么，这是人的常情。这孩子的父亲会这样怀疑，我们也同样会，因为我们也常常会跟神说：“如果你真的能够帮助我，请你解决我的问题吧。如果你真的是真神，请你保佑我平安。如果你为我做了这件事，我就相信你。”我们实在很容易的就怀疑神，怀疑神到底在不在啊？怀疑神到底能不能帮助我啊？可不可以帮助我？那么这个孩子的父亲，他祈求耶稣说：“你若能做什么啊？求你怜悯我们啊，帮助我们。”这个时候23节，耶稣就告诉他说：“你若能信，在信的人凡事都能。”
我想基督徒的软弱跟失败往往离不开两个基本的问题，一个就是不认识自己，一个就是不认识主耶稣的大能。所以呢，不是神不能，而是人不信。那么这个孩子的病没有办法得到医治，问题是这个孩子的父亲他没有信心，也是因为主耶稣的门徒没有信心所以人没有信心才是问题的关键。没有信心不但带来软弱更是带来失败所以今天我们到神面前来我们必须相信神能够帮助我们神也乐意帮助我们他愿意解决我们的问题。因为主耶稣说，你若能信在信的人凡事都能。只要我们相信这一个神一点都不疑惑一点都不打折扣，那么就能够成就一切的事。当主耶稣说，你若能信，在信的人凡事都能时，那么24节孩子的父亲立时流泪喊着说，我信但我信不足，求主帮助。所以弟兄姊妹，让我们按着自己真实的样子来到耶稣的面前，谦卑地承认自己信心的不够好像这个孩子的父亲一样愿意祈求主的帮助，神也必须也必定会怜悯我们伸手帮助我们的。我们知道几乎所有的基督徒都会接受信心要建立在神话语的根基上面就是这本圣经的上面。但是我们往往却忽略了真正的信心不只是要建立在这本圣经上面也是要建立在祷告的生活上面。那么在之前第六章，那么耶稣差派门徒两个两个出去传福音的时候那个时候他们不但叫人信耶稣而且他们还能够赶鬼医病。可是现在呢28节门徒问耶稣说，我们为什么不能赶出他去呢？门徒赶不出污鬼，问题到底是出在哪里呢？29节耶稣说，非用祷告非用禁食这一类的鬼总不能出来。所以呢是因为门徒没有祷告没有禁食。很多的时候我们遇到困难的时候，我们总是会拿起圣经来读一读比如说我们说，你若能信在信的凡事都能结果读了一遍，你若能信在信的凡事都能，再读两遍你若能信在信的凡事都能，读三遍读四遍，那么以后呢，你真的信吗？你能不能呢为什么我们的心里还是怀疑呢还是感觉不能呢所以雅各说，信心没有行为的这是死的，那么祷告就是信心的表现。那么其实圣经里有很多关于信心的经文跟祷告的经文都是放在一块的。那么为什么把信心的经文跟祷告的经文放在一块呢就是要告诉我们，信心跟祷告的行动有着很密切的关系的所以有人说神迹就是你相信神的话，然后不断的祷告，那么这就是神迹就会发生神迹了所以信心的祷告就是当我们相信神要成就的事越来越近的时候，那么就在眼前的时候，那么我们借着祷告那么就会使这个事情成就所以呢信心的祷告就是我们对神的还没有成就的事当作是神的考验，那么借着祷告我们相信神会按着适当的时候来给我们所以耶稣说要常常祷告不可灰心，那么这个意思就是要常常祷告你就会有信心，你就不会灰心了弟兄姐妹你常常祷告吗如果我们真的有信心我们必须要抓住神的应许，持续的祷告直到事情成就。所以让我们在新的一天的开始就用神的话来祷告用信心的行动来支取神的力量，那么这样我们就能够经历耶稣所说的，你若能信在信的人凡事都能因为信心就是怎么样记得祷告
能够真正的把它表现出来。这时候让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谢谢你教导我，不是神你不能，而是往往我们怀疑你，没有真正的相信你人，所以没有办法来经历神迹。我要承认自己有时候也是像这个孩子的父亲一样，因为信心不够，缺少信心，所以求你饶恕我，也怜悯我，让我相信你会帮助我，也有能力帮助我。那么现在求你帮助我懂得拿起祷告的权柄，单单相信你的话，能够不住的祷告，直到看见你为我成就大事，你为我解决一切的困难。今天就让我经历你所说的，你若能信，在信的人凡事都能。这样祷告奉耶稣的名，阿门。